你以为登入就送魔关羽加一千连抽，只是手机游戏厂商的恶搞吗？其实啊，历史上还真的有过魔关羽的形象。那是在关羽过世后，准备从一名英雄烈士转型成为百姓膜拜的神明过程中诞生的。没错，今天啊，一起来聊聊那个从地狱归来仿佛恶鬼的男人关羽信仰的故事。Hello， 我是说书人阿瑞。今天这一集啊，算是对早年影片的补完。在大约五年前，我有拍过一集关羽 VS 岳飞的武圣大对决，里面有聊到关圣帝君岳武穆王的信仰演变。但是啊，那时候频道才刚开始没多久，年轻不懂事，没有发觉呢，有些魔鬼藏在细节里。老观众大概都知道哦，从中唐以后，以关羽为主的信仰渐渐成型，宋代呢更在皇帝推波助澜下到达新高度。然而，我们关二哥的形象并非一直都那么正面，也曾出现呢他让人民心生恐惧或者狂暴失控的记载。本集影片除了会探讨这些说法是真是假，在结论时间呢，还想趁这机会跟大家聊聊历史事实与历史解释的奥妙。机会难得啊，我们故事接着说下去。让我们先回到公元220年，关羽准备登出人生 online 的时刻。那短短一年间呢，他经历了最辉煌的水淹七军威震华夏，但转眼间就面临南郡陷落，败走麦城。要打个比方的话，就像一场棒球赛，九局上半好不容易连续安打超前比分，眼看就要收下胜利，下个半局却被对手打出再见红不让，直接带走比赛。关羽的结局就是这么让人懊悔。大约是220年年初，关羽和他的儿子关平在邻居遭孙权下令处死。按照三国志中裴松之注解的说法，孙权啊是将关羽的首级送给曹操，身躯部分则比照诸侯的规格安葬。照理讲哦，应该有一些可以辨认的坟头土丘，而不是随意埋葬。这个地点可能会存在于当地人的口耳相传。由于呢，关羽不像诸葛亮那样有顶级规格待遇，经历魏晋南北朝的时代更迭，我们也很难期待有官方力量出面给关羽大力宣传支持。官方不支持，民间未必不赏光。加上啊，后来志怪小说盛行，譬如甘宝的《搜神记》就很经典。这些小说中呢，往往会描述人类啊，若因为暴力意外而恨死，那么呢，他们的魂魄就会保有未耗尽的生命力，进而对其他活人有潜在的危险性。当然啊，如果生者不希望受害，可以透过用牲畜祭祀的方式换取那一些愤怒灵体的回报。有人就认为，关羽过世时怀抱着大量的不甘心不放手，这一股怨气很可能让他的早期信仰是属于上面那一种模式。采取此意见的学者中，有一位很有意思，是德国汉堡大学的汉学教授田海，他专门研究中国的巫术宗教文化，刚好前阵子有出版一本书《关羽由凡入神的历史与想象》。哎，没错，这也是我们本月赠书啊，记得听到最后哦，有抽奖的通关密语。让我言归正传，把镜头呢转到公元六世纪末叶，在荆州当阳城外30里处的一座玉泉寺。相传啊，这一间寺庙的建设过程中，关公就曾经显圣帮助。原本凡人时期怀抱遗憾去世的关羽，为何在300多年后愿意放下执念，过去的让他过去？这个传说又是如何被记载下来呢？由于玉泉寺的地点与关羽落难之处有地缘关系，很容易让人直接联想，该不会这间庙的出现就是和百姓对关羽的集体信仰有关？只不过啊，事情似乎没这么单纯。根据玉泉寺志里的说法，本庙啊是于隋代开皇年间建成，住持呢是上智下乙大师，他同时也是汉传佛教天台宗四祖这个宗派的实质创始人。有趣的来了，智乙俗姓陈，字德安，出生于南朝梁武帝年间，据说啊是颍川陈氏的后裔，后来移居到荆州华容，在他父亲那一辈呢都还有在益阳县担任武官。
只不过智已年轻时呢，就展现出对佛学的兴趣。七岁能背诵《普门品》，十五岁遭逢战乱与亲人别离，先是前往峡州投靠舅舅。十八岁那一年就决定出家，以弘法布道为志愿。智已除了本身修行认真，加上啊家世背景也不俗，很快呢就成为南方贵族阶级关注的佛教领袖。尽管公元589年隋朝征服南城，新的统治者依然对智已敬重有加。隋炀帝杨广啊，甚至多次派人前往智已暂时隐居的庐山，邀请他举办法会。智已念在皇帝一片真诚啊，终于决定下山吗？下山的这个动机，我就留给观众朋友自己揣摩好了。公元591年年底，智已在扬州设无遮大会，还亲自替杨广受菩萨戒，取法名总持。But 仅仅隔不到一年，智已就光速飞奔回到荆州老家，准备要在当阳建立新据点了。伴君如伴虎啊！你以为国师这个名号很轻松吗？智已有创设玉泉寺的过程，有一名小他30岁的弟子灌顶法师留下记录，在智者大师传里说道，玉泉山啊，原本颇为荒凉，野生动物随处可见，而在山中呢，藏有一泉水，应该就是因此得名。智已来到当阳的春夏之交，刚好遭逢旱灾，老百姓认为呢是触怒了山神，心中啊惶恐不安。智已决定亲自前往山上探个究竟。他一边口诵经文，挥手拨开草木，没一会功夫就来到水源头，是一处天然水池。这不看不知道，看了吓一跳啊！突然四面八方乌云密布，紧接着一道长虹从池中窜出，令人是一尾瓦流啊！原来这就是村民口中的山神。也不知道啊，智已大师究竟跟龙说了些什么。当他下山时，已是风雨充沛，歌咏满路。日后那一座水池被命名为金龙池，和玉泉寺毗邻而居。问题来了，刚刚的故事里关公怎么没出现？没错，这份史料啊，出自最接近智已大师的年代，作者呢是有与他亲自接触过的弟子。那么什么时候玉泉寺开始有与关羽连结的史料？我认为呢，可以参考公元802年唐贞元18年大理寺评事董挺所写的《重修关庙记》，里面提到玉泉寺坐落于富船山，在寺庙西北方300步处有蜀汉将军关羽的遗庙。至于这座遗庙是何时起造，先有它还是先有玉泉寺，则难以考证。如果硬要推的话啦，唐代诗人郎世元曾经写过一首诗《关羽词送高员外还荆州》，诗作完成于公元750年前后，开场啊就说到：“将军秉天资，义勇贯荆棘，走马百战场，一见万人敌。”又是义勇，又是万人敌，这确实是称赞关羽没错。只不过呢，这首诗并没有明确的地址，只说是荆州，荆州很大，不一定在玉泉山哦，就当作延伸参考了。但是呢，在刚刚啊《重修关庙记》那篇文章的后半段，其实有提到玉泉寺哦，而且关羽的戏份就是在这时候加进来的。里面描述啊，智已禅师造访本地后，某夜在大树下安坐，突然一名天神现身，对他表示呢，愿意将此处贡献作为修行道场，让大师弘法利用。隔没多久，突然山川震动，狂风骤起，雷劈丘陵，许多树木纷纷倒塌，在周遭排列整齐，仿佛啊就是要让你建造庙宇一般。那这个天神是谁呢？嘿呀，这么巧！作者董挺说啊，他就是让曹操避其锋锐，孔明战其绝伦的关羽关二哥啊。公元802年呢，这一篇悲记出现后，关羽显圣的雏形开始发酵。譬如五代十国中的前蜀，仿效刘备在成都建立政权，皇帝就曾经命人绘制一幅关将军起玉泉寺图，某种程度作为蜀汉的精神象征。到了北宋年间，公元1080年时，关庙再度重修，曾参与过王安石变法的张商殷在重建武庙记中又把玉泉山显圣的故事重新强化一遍，
感觉哦，超像 ChatGPT 改写文章的。哎，没礼貌，没礼貌、哦。在这个新版《武庙记》里面呢，智以大师啊和那一位半夜现身的天神是有对话的。大师啊问他：“你是何人啊？为何死后仍贪恋鱼符，流连在虚幻之中？”对方回答：“我乃关某，生于汉末，因为九州卷入战乱，最后含恨而终，心有不甘，故入主此山。今日得知大师前来，愿舍此地作为道场，护持佛法。”这对话细节很多啊，后面呢还有写，智以大师听完，二话不说就授予关羽父子五戒，并让他们共享玉泉寺的香火。有注意到吗？连关羽儿子关平都出来了。从上面记载中其实可以发现，荆州最早的关羽庙或许是在唐朝出现，至少呢玉泉寺旁边有一间。然而随着庙宇改建，时代变迁，关羽在宋代以后地位越来越高，甚至啊直接进驻到玉泉寺里头，而当初的旁边小庙则变成行祠一般的附属品。那时候智以和尚收服金龙的传说也转变成跟关羽面对面，两人温馨对谈。看到这个演变呢，不得不说啊，很有故事接龙的感觉。接下来要分享的则是在玉泉寺之外还有一些与关羽有关异闻，发生在不同地区，野性更加强烈，我们一起听看看。陈叔于五代年间的《北梦所言》里头提到，在黄巢之乱爆发后，长安民间因社会动荡而产生恐慌，甚至有谣传有一位关三郎率领的鬼兵入城，会导致民众畏寒发烧，身体颤抖。某位贵族呢，带领家人举家南迁，走到秦岭时还回头望着长安方向，自言自语说啊，哎呀，都走这么远了，鬼兵应该追不到了吧。殊不知啊，话没说完吼，那个鸡毛皮又搁起来呀，打了一个冷战。难道是关三郎作祟吗？其实啊，原书作者已经写下他的解释，认为呢，这都是心魔导致。人在遭逢巨大变故时，难免疑神疑鬼，心理影响生理状态。只不过关三郎的传说也不是凭空而来。有人就问啊，这位关三郎到底是何人？主要呢有两派说法，先讲关羽肯定说，持这立场的人会引用唐代《云溪有义》的记载，里面提到玉泉祠以及这座祠庙建设期间有鬼神相助，大兴土木，祠中奉祀三郎神，就是所谓的关三郎。在连接我们前面分享的玉泉寺故事啊，似乎关三郎就要与关羽画上等号。此外，南宋时期的监察御史陈渊曾拜访荆州，他提到一件有趣观察。当时有一户人家厅堂设有关羽香案，家人呢在屋内对话时都会特别谨慎，如果对话中有涉及关羽禁忌的内容，就会赶快住嘴，以免触怒神灵。陈渊对于这件事表达他的不满，认为一个人已经过世数百年，怎么还有这么强大的威吓力？这太不合理了，用恐惧来迷惑人心，必须好好反省。当然啦，我们也要知道当时的背景。陈渊所处的时代，南宋与北方金国正在交战，许多官员谈到女真人就自己先怕了。他对关羽信仰的评论，可能某种程度是一种政治情感的连结。以上这些史料是认为关三郎就是关羽的主要依据。持反对立场的人则表示，荆州与长安相距甚远，玉泉山的关三郎怎么会管到北边呢？况且啊，唐代传奇小说中以三郎为名的神灵很多，什么宋三郎、泰山三郎、化岳三郎，其中化岳三郎管辖的范围就包含长安。而且呢，在一些唐代文献中，他也是以喜怒无常、率领鬼兵闻名。加上潼关距离化岳不远，会不会是这个关系让后人顺口称呼他关三郎呢？著名的学者陈寅恪有提出这样的疑问。除了以上两种说法外，其实还有第三种，我觉得也是有趣啊，那便是从宗教学出发。早年的关羽信仰，如果是有凶神形象，不能一直凶到底。凶神不是纯粹为了给人们带来灾害，否则就跟恶魔没两样了。
他的凶啊是为了击退其他鬼怪，保障境内平安。因此关三郎有可能是关羽在对抗强大外敌时会显化出来的另一种样貌。诶，没错，分身的概念。本尊呢还是那一个有威严的关二哥。不知道啊大家喜欢哪一种说法呢？在宋代以后啊，拜官方大力提高关羽神格所赐，他的形象发生转变。到16世纪时呢，已经具备保护读书人知识分子的能力，手捧春秋的文关羽塑像，又或者关夫子的称呼都应运而生。但回应我开头想说的是啊，无论这个关羽信仰如何演变，它中间呢都存在着历史事实与历史解释的空间。什么是历史事实？譬如玉泉寺建造的时间，什么时候关羽祠重修？除非有未来有明显的反证去推翻，不然这些年代我都预设它是正确的。那什么又是历史解释？为何玉泉寺建造的过程在不同年代的记载中会有不同经过？我该相信智以大师弟子的记录，还是后来人们的补充说法？更别提有今天正片里没讲到，罗贯中的《三国演义》还虚构一个僧人普净在玉泉山度化关羽的桥段，完全看得出来有前面各种碑文的影子。历史解释通常没有对错，甚至啊还可以互相包容改善。像刚刚我讲的，关三郎到底是不是关羽，除了是与否之外，你的知识体系如果越充足，就越有机会得到不同的答案。而知识累积往往要靠时间以及很多学界的努力来达成，这也是我经常在影片里对各种研究者抱持敬意的原因。如果没有他们，就不会有说书人啊在这跟你五四三啊。想要看更多跟关羽神话有关的故事吗？前头提到的那一本书《关羽由凡入神的历史与想象》是非常好的入门作品。你可以看见民间记忆如何透过口耳相传形成故事，最后凝结成历史。现在只要在下方留言“神魔关羽”，就有机会抽中好书。详细规则放在置顶留言。今天的故事说到这边，不知道你对关羽信仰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啊在下方留言跟我们分享。想听更多经典三国英雄，可以点击旁边方框欣赏。大家如果喜欢这支影片，请不吝帮我们按个赞，推给更多人看到。除了订阅英雄说书之外，说书人阿瑞也有 Instagram 可以追踪，我会在那边分享一些日常生活。在能力所及范围，欢迎加入会员或用超级感谢留言给频道大大鼓励。期待和你们下次空中再见。